男孩外出玩耍，突遇山洪，想要强行渡水，竟被直接冲走。下一秒，奇迹发生了，男孩竟从一片草坪醒来，旁边还出现一位穿着朴素的女孩，她头上的荧光发卡格外亮眼。得知他正在寻找手机，女孩断定他不是这个世界的人，只是没有明说。不过男孩也很快发现了不对，山下的水库怎么变成了一个美丽的村庄？炊烟袅袅，山川锦绣，难道自己还在梦中吗？这时女孩的邻居见三找来，他便谎称男孩是自己的表哥。男孩不知道他为何要这样说，吞吞吐吐地介绍自己叫玉泰。在他们的邀请下，玉泰来到女孩的家里，他刚准备给女孩奶奶打招呼，谁料奶奶竟说：よく来たね、ゆうた。大きくなってまあ。玉泰更加觉得奇怪了，奶奶没有怀疑他外孙的身份，顾不得许多，先得给妈妈报个平安。于是他借了女孩家的老式电话拨打电话，可他熟记的号码却被提示空号。这时女孩打开老式电视观看起来，里面的语音播报明显老旧，再看看桌上的报纸，显示年代是昭和52年。玉泰那